我们练习第一个解方程4x。5年10年看我这个是2室1厅嘛，就这样，1、4间。这就要到了，你们学校和班级有组织国民学活动吗？理想是我希望我能考上大学，想去外面看看，我还想去厦门看看那个大海，因为我特别喜欢那个大海蓝蓝的海水。慢慢给，慢慢慢慢。